美女虎吃肉了，来黑一个眼线儿。该打主播你胆肥了，你竟然敢调戏我们的美女虎！美女虎，黑一个。都说我们腿短，我觉着我们的腿不短。你看站直了之后，那腿还是老长的，这是黄金比例的这个身材。我们美女虎是标准的东北母老虎，身材多么的标致，好长的一双大长腿，眼线儿，你是最漂亮的。吃完了第一块，这个老虎确实好看，好看吧？哪都好看。他又过来抢那一块肉来了，不会拐弯吧？没有。哎呀，你看这线条，再叼走呗，去那边吃呗。